熟悉前奏响起，这不是爆红卡通《冰雪奇缘》主题曲《Let It Go》吗？等不及参赛者开金嗓，台下评审全都迫不及待洗耳恭听。不过这名参赛者唱起来却是。一开口重金属摇滚撕裂嗓音，吓坏全场，和原版卡通《艾莎公主》甜美嗓音比一比。Let it go, let it go.一个唱的简直像杀猪，台下毒舌评审们收起平时严肃脸孔，不禁笑成一团，观众瞠目结舌。不过他才唱两句，就评审听不下去，要他滚下台。只是观众倒是挺配合的，帮着参赛者和声，似乎就是要给他信心。而听到最后一句，才发现这名参赛者不是不会唱歌啦，只是用重金属嗓音博君一笑。Never bothered me anyway. 记者综合报道。